斗剧的巅峰之作《甄嬛传》OST 简直是熟得不能再熟了，小山重叠金明灭，鬓云欲度香腮雪。虽然这首诗背不下来，但是却能完整的唱出来。姚贝娜扎实的唱功赋予了这首歌灵魂。片尾曲《凤凰于飞》也同样经典，刘欢老师大气磅礴的声线与悲伤的意境莫名贴合，望长相思，望长相守，却空留秦玉笛。大抵这就是果郡王和甄嬛之间爱而不得的遗憾吧。我非所愿，愿非所得，看命运嘲弄你。